今天凌晨进行的体操女子全能决赛当中，美国名将道格拉斯以62.032分摘得冠军，俄罗斯选手科莫娃61.973，来获得了银牌。另一位俄罗斯选手呢，莫斯塔菲娜以59.566分摘得铜牌。中国选手邓琳琳和黄秋爽分别以58.399和58.115排在第六和第七。